欢迎回来，先来关心连两天雾锁金门，让金门的海空交通秩序大乱，上千人滞留在金门无法返台。所幸今天下午浓雾已经逐渐的散开，而县府也赶紧的协调船运和航空公司陆续的恢复班机，让旅客们赶快回家。金门欢迎您这五个大字就快要看不见，连续两天金门起大雾，小三通航班停航，连机场都被迫关闭，上千名旅客只好滞留金门。草坪上坐满着等候的民众，为了排遣时间，旅客打牌的打牌，玩手机的玩手机，无奈全写在脸上。金门县政府也紧急启动疏运措施，派出可以搭载400人的金门快轮。要去台湾的啊？他怎么会想要搭船？啊？现在为什么？没飞机了吗？搭船要十几个小时啊！十几个小时吧，那也只能了吧。但僧多粥少，400张船票才一开售就抢购一空，剩下的民众也只能继续苦等，心情也越来越浮躁。金门航空站表示，未来天气可望转好，已经陆续恢复航班。金门县府也说，将加派更多船只前往金门，加快疏散旅客。联合报陈向新，金门报道。